对于如何攻陷法国，德军最高统帅部做过详尽的研究，曾制定过从比利时中部向法国首都巴黎实施主要突击的所谓黄色方案。但这个计划泄露了，一位名叫曼斯坦因的高级参谋军官遂提出了一个新的方案。曼斯坦因的方案刚提出，便遭到陆军参谋部的反对，但希特勒却一眼看出其中潜伏着凶狠的大杀机，因而大加赞许。在法国战役的2个多月前，德军最高统帅部发布了一道命令，正式采纳曼斯坦因的方案。这一方案的核心之处是，德军的主要进攻方向将通过阿登森林。德军在法国战役中分成3路，即 A、B、C 3个集团军群展开进攻，既打老对手法国，又将荷兰、比利时、卢森堡这3个中立小国猝然置于不宣而战的总体战狂涛之中。德国有136个师，法国、比利时、荷兰加上英国远征军共135个师。双方从兵力上来看势均力敌，但盟军未曾料到，德军在马奇诺防线当面是佯攻，在比利时北部也不是主攻，而主攻方向在英法联军背后的阿登森林。这就是马奇诺防线的位置，它在法国东部。它自古就是中欧战略要地，这就是德军选择的主攻方向位置。法国的马奇诺防线向北延伸到阿登森林就终止了。法国认为阿登地区山高林密，机械化大部队不可能通过，但在德国看来，它恰恰是北上到比利时的英法联军阵地和马奇诺防线之间的空隙。德国把通过这一地区作为侵入法国和打乱法国全部反攻计划的一条最稳妥的捷径。法国战役的第4天，德国的一支坦克大军翻越被认为无法逾越的阿登高地，突入法国中部，其队伍之长连同油料、后勤等支援部队延伸达100多公里。当天，他就攻占了法国西部重镇色当。法国人苦心经营的马奇诺防线被德军轻而易举地从北端绕了过去。如同波兰战役一样，德军在法国战役中集中使用航空兵。战役之初，集中3000多架飞机袭击法国、比利时、荷兰的72个机场，致使荷兰空军在第1天便仅剩下12架飞机。法国空军的作战飞机则被摧毁了3/4。德军取得制空权后，装甲部队在航空兵掩护下直扑英吉利海峡岸边的阿布维尔，这意味着从东向西把法国打通。